感谢观看，远观看此视频的您永远健康幸福快乐。辛苦的天才典型性兵权谋家曹操66主笔，江湖闲乐深，古人常说虎父无犬子，尽管此话不是绝对的真理，但基因这种东西还是很神奇的。比如咱们的曹操总共生了25个儿子，居然大多质素都很高，如曹丕博闻强识，才艺兼备，曹植才高八斗，千古文豪，曹冲少年天才，聪明仁爱，曹滚文雅冠顶，学富五车，这些都是文治方面的。曹操还有个武功方面的好儿子，他就是曹操于变氏的第二子曹彰。曹彰字子文，他少善骑射，履历过人，能手格猛兽，极其骁勇，可惜不喜读诗书，唯好骑射，阴阳家学说和谶纬术数，所以曹操经常批评他如不念读书莫圣道，而好马击剑，阴阳术数，此一夫之用何足贵也。非拉住曹彰去读诗书，希望他能跟他老爹曹操兄弟曹丕曹植那样成为一个文化人。曹彰却不堪其苦，经常跟左右抱怨，大丈夫当学位轻，过去病将石磨挟持沙漠，屈戎狄纵横天下，立功见号耳，何能做博士邪。又有一次曹操把所有儿子叫来询问其志向，异类曹彰脱口而出好为将。曹操又问那怎么当一个好将军呢，曹彰慨然道为将者身背坚执锐，临难不顾，为士足先，赏必行，罚必信。曹操大笑嘿嘿有意思，有点儿我年轻时候的劲儿，看来我这儿子虽然不能做个文化人，但能做个莫人敌，那也挺好的。曹彰作为一个猛将，最爱就是武器装备，这就跟我们现代军官喜欢越野车一样。所以曹彰身虽出身贵胄，却不爱醇酒美人金银珠宝，偏偏疯狂迷恋各种名贵战马。据《独异志》记载，曹彰性情倜傥，有次在街上看到了一匹骏马，顿时就走不动道而了，无论如何都想得到他。于是他找到骏马的主人，邀请到府上盛情款待，想要得到此马。那人有些不舍得，曹彰就说也有美妾可换，为君所选。马主人大喜，当即挑选了一个最美的美妾，曹彰立即与之交换，生怕马主人改变主意。这就是曹彰风流豪放任性妄为，当真让人无语。另据东晋王家的野史拾遗记载，曹彰善射，能左右开弓，又学剑，可于百步之内断人须发。当时辽东乐浪郡今朝咸一带现来一豁猛虎，文理班采用鳖龙关注。曹操问有谁敢搏虎，勇士们都表示压力山大，曹彰却上前一把抓住虎尾缠在自己胳膊上，猛虎贴住耳朵不敢出声。后来南越国又献上一头白象，曹彰用手捏住他的鼻子，想乖乖地伏在地上不敢动。后来曹丕即位，铸了一口大钟悬在文华殿，但又想换衣橱摆放，力士们也表示压力山大。任城王曹彰看到把钟背起来就走，曹丕心想我这弟弟简直比项羽还牛啊，不由所叹道以王之雄武吞并巴蜀，如吃闲腐鼠耳。既然曹彰这魔牛，所以曹操出征经常把他带在身边实习，而随着曹操年纪渐老，曹彰也日渐成长，却除了积年前兵陵南匈奴救出才女蔡文姬，仍不曾单独带兵打过硬仗。所以曹操就想住找个机会让曹彰正正经经指挥一场大战来看看。正在想机会来了，建安23年218年4月，代郡上古乌桓在今北京一带，于辽东乌桓不是一路首领能沉底造反料，曹操于是让曹彰以北中郎将行骁骑将军绿军北征，以逞其横行沙漠驱逐戎狄之志。曹彰大喜，终于被他等到了，这正是边城多景急，鲁骑数千骑与其从北来，立马登高低长驱打匈奴，左顾凌先卑帅呆了。不过曹操执法可是很严的，就算亲儿子也一样，所以在临出征之前特意告诫曹彰居家为父子，涉世为君臣，动与王法从事，而其解之。曹彰满脸肃穆，莫将领命。曹操点头微笑，皇勋儿孺子可教也。曹操喜欢叫曹彰皇勋儿，因为孙权有一把漂亮的紫髯，曹彰的须发却是黄色的，或许此二人母系有西方血统。安排好北方战事，曹操便于七月启程西征，去与刘备争夺汉中。另外一边曹彰率军北征，可刚到达涿郡的易水北岸，就遭到了数千乌桓骑兵的伏击。这时曹彰兵马尚未聚齐，手里或有千也不足，数百骑兵曹军寡不敌众，又猝然遭袭，一时大乱不知所为。在这种情况下，
曹彰便使用当年为清末北之战所布环形车阵，将淄崇车首尾相连围成一圈，再以弓弩手拉满弓守在里面，大车间的缝隙则由一兵填充。不愧是部族对付骑兵的最佳阵法，百试不爽。乌桓骑兵冲料半天冲不进来，反被射死不少，这赔本买卖不能再做料，于是纷纷退散。曹彰却是个的势不饶人的主儿，当下竟带住数百骑就追料上去，并身先士卒，及时发箭，空弦破左的又发催月之。乌桓骑兵一路因弦而倒者，前后相继不绝，战料半日。曹彰的铠甲上已装数箭，却意气更奋，遂乘胜逐北，一路追到桑干河以北，超越代郡200里，远远超过曹操指定的追击范围料。所以诸将都劝曹彰，我军先设稳地，是马疲顿，又受节度，不得过怠，若再深进，违令血轻敌也。曹彰却道，率师专行，为利所在，何节度乎？虎走未远，追之必破，从令纵敌，非良将也。说完翻身上马，号令军中有谁留后不出斩。又下令按照平常标准的一倍赏赐将士，这样将士们虽然辛苦，但也乐意追击。于是曹军继续往北追，一直追一直追，连追了2天1夜，直追入鲜卑境内，才追到乌桓主力。乌桓人快疯了，曹彰如虚复古，这是不追到天边不罢休了，获得去向鲜卑人求助。鲜卑首领弗洛涵乃将其莫邪来迎，曹彰说既然都是蛮夷，一起干掉的料，遂奋进击讨大破之，一战斩首俘虏数千人。曹彰乃双倍犒赏从征乡士，将士无不大悦。弗洛涵一看中国人如此厉害，大惊，忙遣使向另一鲜卑首领科比能求救。科比能也挺有意思的，竟带廖数莫骑兵到战场边观望强弱。他见曹彰奋力冲杀，所向皆破，心里便知道该怎么做料，于是摆下鸿门宴，将能沉底弗洛涵两人斩杀，兼并其众，并将二人头颅献于曹彰，请求臣服。曹彰见二虏已死，便见好就收，班师回军。辽东乌桓前遭曹操过将，代郡乌桓又经曹彰蹂躏，其族虽微不复振，或同化于汉乌姓之人，即为乌桓汉化之后，或融合于鲜卑，终至消亡。见于使者为新唐书所载，有一级小部落居大兴安岭之北云，此时曹操正在长安指挥一个军西征刘备，听说曹彰大破北虏，非常开心，连道皇须儿竟大起也，命曹彰速来长安会合，帮忙打刘备。而当曹彰星夜兼程赶到长安时，汉中战役已然结束，曹操于是让曹彰代理越骑将军之职，率一支骑兵留住长安主持对蜀军务，并以曹真为征蜀护军，于都护将军曹洪以重兵共守陈仓，有三位宗室防守西边，这样曹操才算是放料心。陈仓当关中于汉中之要冲，为兵家必争之地，凭借此楚秦岭之险峻，西蜀无能为矣。事实上后来诸葛亮屡拔中原，打料一辈子都未能越过陈仓一步，孙合肥于诸葛陈仓，那可不是白叫的。如果说曹丕是曹操的文治接班人，那么曹彰则很有可能成为曹操的武功接班人。但是很可惜，曹丕是不需要一个掌握军权战功赫赫的诸侯王弟弟来威胁自己地位的，所以他即位后就立刻让曹彰去自己的封地救国，不再让他参与军事，一代名将就此被扼杀于摇篮之中，令人唏嘘。魏文帝皇初四年公元223年，曹彰在京都朝见文帝曹丕时，忽然在其官邸暴毙，年仅35岁，这是正史的说法，野史是说新语，李确说曹彰是被哥哥曹丕下毒害死的，依我看也不大可能，曹彰或许是因为不得重用，没法跃马横枪，驰骋沙场，驱逐戎狄，立功建号，因而郁闷死的吧。曹家人寿命都不长，何况曹彰这么消耗自己的。曹彰薨逝后，魏文帝曹丕下令以诸侯王之最高礼制厚葬，出丧之时空中竟传来数百鬼哭之声相送，送丧的人都说这是从前战乱而死者没有棺椁收敛，任城亡人会埋葬料这些枯骨，死者在地下有灵，心之感激，所以所美其恩德。看来曹彰虽然壮猛豪放风流任性，但为人仁惠，是个德才兼备的好将军，网络热剧军师联盟却把他黑成了一个暴力悖逆之徒，实在让狠人无语。再次感谢，喜欢的可以订阅哦，感激。